花莲连日高温炎热，6月18号上午11点半，在光复出现38.6度的高温。气象局不但亮起红灯警示，也让在外工作的人受不了。受风下一名28岁的李姓铁工，在整修图书馆屋顶时，疑似不耐高温中暑，倒在铁皮上，被人发现紧急送医，所幸仍无大碍。近几日天气炎热，花莲甚至连续3天都出现38度高温。受风箱有名工人疑似正中午施工中暑昏迷，受困屋顶。再领，不要停，哎，紧急降温。警消人员爬梯子到屋顶上，先是帮他泼冷水降温，还带上点滴跟食盐水，先做初步急救。昏迷的李姓男子17号中午在一处顶楼加盖进行粉刷作业，等到午餐时间，其他工人一直拨打李姓男子电话都没有回应，才发现他已经中暑昏迷，全身发烫，躺在屋顶上。消防队获报后出动了云梯车，才把男子搬运下来送医急救。但不能补充这个白开水，可能要加一些电解质在里面。这段时间因为很热而身体不舒服，近期真的确实有变多。连日高温中暑的民众不少，中央气象局发布高温资讯，受到太平洋高压影响，花莲出现超过38度的红色警告。医师也提醒民众，如果长时间在太阳底下工作，可以在水中加点盐巴来补充体内电解质。